我儿子最近夜里总毫无征兆的大哭，不是饿了，也不是不舒服，有时哭几声就睡，有时要哄很久，一夜反复3、4次，把我们折腾得筋疲力尽。试了各种方法无果后，公公婆婆说可能是被吓到了。他们按照老传统缝了一个小布包，里面装了大米、茶叶和黄豆，垫在孩子的枕头下。新神奇的是，从那天晚上起，孩子就安睡了，一夜只醒1次喝奶，然后一觉到天亮。这让我不得不感叹，难道宇宙的尽头真是科学无法解释的玄学？这则来自当代年轻父母的真实育儿笔记，并非个例。在无数家庭的经验分享中，这种看似不科学的古老方法却屡屡奏效，仿佛一个神秘的文化密码，代代相传。它触动我们思考，这究竟是纯粹的心理安慰，还是一种被现代科学视角所忽略的，建立在另一种认知体系上的古老智慧？事实上，这份神奇并非空穴来风，其背后是一条从东晋方士郭璞撒豆成兵的神异传说，蔓延至民间米能安神，豆可驱邪，茶能通灵的深厚民俗传统。药膳理论中，大米、糯米的安神定志之功，道教法术中以黄豆为兵、斩草为马的攘阵之术，以及农村里那碗用以探测无形存在的米豆碗，这些碎片共同拼凑出一套宏大的关于如何用日常食物与另一个世界沟通并寻求秩序的华夏灵界叙事体系。本文旨在穿越科学与玄学的表象对立，深入这片幽微的文化秘境。我们将循着文献、典故与民俗实践的线索，去探访那碗米豆茶叶之下的深层逻辑，它如何构建出一个异空间军队的隐喻，又如何在一个受精婴儿的枕下施展了跨越千年的安抚力量。在华夏文明的漫长历史中，食物不仅是维持生命的物质基础，更被赋予深厚的神秘主义色彩。从郭璞撒豆成兵的玄奇传说，到农村用米豆组合治疗小儿夜啼的民间实践，这些跨越千年的文化记忆，构建出一套独特的灵界叙事体系。本文将通过文献考据、民俗学分析与人类学视角，系统解读食物在传统超自然认知中的特殊地位。东晋葛洪抱朴子那篇载，郭景纯每作豆撒地，折成赤衣足饰。这是关于方士郭璞字景纯法术的最早记载。宋代《太平广记》卷13更详细记述其取豆2斗，撒之，化作甲兵。这种将豆类神圣化的观念，实则源于先秦祭祀传统。周礼天官明确规定，鞭人长4鞭之时，朝氏之鞭，其实封焚，其中焚即指麻子与豆类，是祭祀鬼神的重要贡品。古人很早就相信豆子有神通，这个想法是从庄严的祭祀仪式慢慢变成神奇法术的。这里讲一个牛人的神奇故事。东晋的葛洪在他的书里写了个故事，有个叫郭璞字景纯的方士很厉害，他每次把豆子撒在地上，豆子就能变成穿着红衣服的士兵。到了宋朝，这个故事更夸张了，说郭璞拿了2斗豆子一撒，直接变出了一支全副武装的军队。为啥偏偏是豆子？根源在祭祀。古人之所以会觉得豆子这么神奇，根本原因要追溯到更古老的先秦时期。那时候的周礼相当于一本国家规章制度手册，里就规定了专门有一个叫鞭人的官，负责用鞭，一种竹编的容器装祭品来敬鬼神。而其中最重要的祭品之一就是一种叫焚的东西，这里面就包括了豆类和麻子。所以逻辑链是这样的，豆子最早是给鬼神吃的高级贡品，先秦祭祀因为它用来通神，所以自带神圣光环，后人就觉得它肯定蕴含神秘力量，于是发展出了撒豆子能变出兵郭璞的故事，这种神奇法术。一句话总结，豆子能从祭坛上的贡品变成法术里的兵符，是因为它在古人心中早就不是普通食物，而是能和鬼神沟通的神圣道具。道教经典《太上三洞神咒》中可见斗者星之经也的记载，将豆类与星宿信仰结合。明代道法会元卷157记载的撒豆成兵仪式，要求法师取赤豆7粒，训咒7遍，可见其已形成完整的法术体系。这种观念渗透至民间，形成斗兵驱邪的集体记忆。这段用现代文改成通俗易懂，大白话可以这么解释，简单说就是豆子在古人眼里，尤其是道士看来，可不是普通粮食，而是自带法力的超级武器。理论很高大上，道教经典里说豆子是星性的精华，这可不是比喻，古人相信天地是相通的，豆子就是天上星宿力量在人间的化身，所以天生就有神秘力量。到了明代，书里详细记录了撒豆成兵这个法术的标准流程，道士做法不是乱来的，非常讲究。
选材必须用红豆、赤豆，因为红色代表阳气，火焰能克邪。数量严格用7粒，7在道教里是个有法力的数字，你比如北斗七星。开光要对着豆子喷一口气，再念7遍咒语，这套动作相当于给豆子注入程序，开光加持，让它们变成听令的豆子兵。这种道士的专业法术后来传到了老百姓中间，大家虽然不一定都会那套复杂的仪式，但核心观念记住了，豆子能驱邪，这就成了全国人民都知道的老讲究。比如很多地方过年或者遇到晦气事，都有撒豆子来赶走坏运气的习惯。总结一下，其实就是道教先给了豆子一个星星精华的神圣人设，然后道士们据此开发了一套撒豆成兵的标准操作。老百姓觉得这说法又厉害又实用，口口相传，最后就变成了大家都信的豆子能辟邪这个老传统。黄帝内经素问提出五谷为养的理论基础，其中精米干粮得天地中和之气和未补中。唐代孟申食疗本草明确记载糯米益气止泻，补中安神，指出其具有双重功效，物质层面的营养补给与精神层面的安定作用。宋代官修《太平盛会方》中收录的糯米安神粥，古人很早就发现糯米与江米能治晚上睡不好、小孩哭闹，而且这个方法记进了药方，也成了老百姓家里的习俗。药书里的记载，宋朝的官方医书里就有一个药膳方子，叫糯米安神粥，就是把糯米和酸枣仁、龙眼肉、桂圆一起煮，专门用来治晚上睡不着、睡不踏实。到了明朝，大神医李时珍在他的《本草纲目》里更系统的总结了，说糯米能补气暖身体，对治疗晚上出虚汗、小孩夜里哭闹和惊吓心悸都有效。更神奇的是，这种医学上的认识和民间老百姓的做法互相印证，完全对上了。清朝的书里记载了一个民间小妙招，如果家里小孩晚上老是哭，就取7粒糯米、7粒黄豆，用布包起来，挂在灶王爷的神像前面，这样一来就能求个平安，让孩子安睡。药方里说糯米能安神，让心神安定，治夜啼。老百姓虽然不一定懂安神这么专业的词，但他们凭经验也知道糯米管用，用7粒，一个带点神秘色彩的数量，再借助灶王爷一家之主的神的力量，就把医学经验和民间信仰结合起来了。从官修药典到乡下灶台，古人虽然表达方式不同，医生开方子 vs 百姓求神仙，但都认同一个朴素的道理，糯米这东西能让人晚上睡得更香更安稳。明代田义衡《主权小品》明确指出，茶叶通灵能在魂梦。清代民小记载武夷山道士以茶代草为马的仪式，与斩草为马形成法术变体。人类学家李议员在《宗教与神话》中指出，茶叶中的茶氨酸具有镇静作用，这可能强化了其通灵媒介的文化认知。古人觉得茶叶很神奇，不光是饮料，还能通灵，这个想法甚至用在了法术里，而且现代科学还发现它有点道理。明朝就有人写书说，茶叶能连通神灵，甚至可以承载人的魂魄和梦境。也就是说，喝茶不光是解渴，还可能是一种和另一个世界沟通的方式。清朝的书里记录了一个更神奇的操作，福建武夷山的道士做法事时，有一个以茶代马的仪式。本来古老的法术是斩草为马，用草当马作为灵魂的坐骑，但他们改良了一下，用茶叶来代替草。这说明在他们眼里，茶叶的法力比草还强，能当灵魂的交通工具。人类学家李议员点出了一个关键，为什么古人会认为茶叶能通灵呢？因为茶叶里含有一种叫茶氨酸的物质，这种物质确实有让人放松、安静、镇定的效果。古人虽然不知道茶氨酸这个词，但他们喝完茶后确实感到心神宁静，容易进入一种恍惚、专注或者想睡觉的状态。这种奇妙的体验就强化了茶叶能通灵、连接鬼神的文化观念。古人发现喝茶后心情平静，容易入睡做梦，于是赋予了茶叶通灵的神奇功能，甚至用它来做法事。而现代科学发现，茶叶里的茶氨酸确实有镇静作用，这就在无意中为古人的玄学感受提供了一个科学的注脚。从神经医学角度分析，伽马氨基丁酸 GABA 在小米、糙米中含量丰富，这种神经递质具有镇静安神作用。大豆异黄酮则能调节5羟色胺水平，改善睡眠质量。2018年民族药理学杂志的研究证实，传统谷物组合确实含有改善婴幼儿睡眠的活性成分。心理学视角下，泛热内普过度礼仪理论可解释仪式的有效性。红布划定神圣空间，标准化操作提供心理暗示，家长焦虑情绪的转移，共同构成完整的治疗情境。
这种文化治疗模式在世界多个民族中均有发现。这些跨越千年的食物瓤震术，既包含着先民对自然物质的神奇想象，也蕴含着合理的科学内核。在理性认知与神秘叙事之间，我们看到的不仅是人类面对未知的应对策略，更是文明发展过程中物质与精神交互作用的生动见证。这种文化基因至今仍潜藏在集体无意识中，构成中华民族独特的心理建构方式。